Hello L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一博。有几个棉服、羽绒服很好看，我平时可能会穿。鞋子，然后还有 T 恤、帽子。如果说是新的体验的话，可能是去了西藏，算是一个比较新的体验吧。然后去了一个高海拔的一个地方，享受开心。我没有愿望清单。